你好，我是何雨乐娱乐姐。秋天来了，你是不是经常皮肤紧绷、嗓子干、咳嗽，还容易便秘？其实大自然早就给我们准备好了最好的养生水果。今天我带你去农场，告诉你最适合秋天吃的3种水果。关注我的频道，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其他的节目。嘿，我是雨乐。今天呢是摘苹果的日子，你看看这么多的苹果。其实秋天这个苹果熟的时候，它也是入脾肺经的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帮助你把你的胃护好，把你的肺也滋润一下。所以秋天呢，可以多吃一点苹果。你看那个好密啊！看，哇，看看这个苹果，好红啊，这么大只。看这个是青色的。哎呀，我要把你带回家看看。苹果4平8稳，要摘4个吗？你看我朋友摘的这个这么大，他让我尝尝先看看。好多汁。你看大自然给我们的，秋天都是果实，叫春长、春生、夏长、秋收、冬藏。所以你看现在收获的季节，然后它的水果都是很有汁的，能让你润肺的。因为秋天呢它是属金的，然后呢肺也是属金的，所以秋天特别容易你会觉得口干舌燥啊，或者咳嗽啊，喉咙干啊。所以呢就最好呢吃一些我们秋天当令的一些水果，比如说苹果呀、梨呀、桃子呀，要跟着时辰跟着季节去养生哈。你如果懒的话，还可以有这种小车接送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去摘桃子。到了桃子的地方，看看。人家说桃养人，性伤人，李子树下埋死人，所以吃点桃子其实是非常好的啊！你看好 cute。这个是 Donna Peach， 就是瘪瘪的。来看，我们要采桃子，哎，这个很好看。我最喜欢吃的这个瘪瘪的，它很甜。看，其实桃子它也是属肺经的，其实也是很滋润的，而且它性格呢比较温和，所以不会伤到人。一会儿我们可以去摘梨，梨是凉性的，但是桃子呢它就比较平和，是温性的，所以你可以多吃一点。我怎么觉得看那个《西游记》，人家仙女是穿的美美的，带一个篮子，我们就太粗糙了。哇，这是 nectarine 油桃，好大呀！看，哇，好漂亮的油桃。你知道油桃是什么吗？它好像是桃和李嫁接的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我觉得我反正是非常爱吃这个油桃。这个也是。为什么会破？好甜啊！你看这个汁，你看这个水汪汪的，看到吗？看这个汁吗？哇，看看这个梨，哇塞！那梨呢，就是我给您推荐的，如果唯一的一款水果的话，那梨呢，它是属肺经，它是稍微的有点清凉，所以它就可以清肺呀、泻火呀。然后有一款特别好的食疗方，如果你咳嗽的话，就是把这个梨切成1/3，把1/3的盖儿拿起来，中间的这个洞呢挖开，然后把川贝放进去，然后把盖儿盖上，拿个牙签儿一顶，然后就可以隔水蒸个20分钟，你就连梨带这个川贝一起都喝了。还有呢，就是用梨煮水，可以加些百合，百合也是白色的嘛。然后梨加百合煮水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对肺有好处的一个方子。所以秋天呢，一定要吃一点梨。其实养生不复杂，
秋天吃点应季的水果，就能帮我们缓解咳嗽、干燥和便秘。简单自然，这才是最好的调养方式。你最喜欢吃什么水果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，请大家关注我的频道。